大家好，今天又要来拆这一颗滑鼠了。这一次是要更换微动开关。那这一次要更换的是凯华 GM 系列的微动开关。这颗开关是我刚拿到手的，那号称 24K 黄金触点，寿命有6000万次，还有它的最佳手感吸压值在 25%， 还有它的接触点寿命会较长的原因是它用了网状接触点的方式。这个网状接触点我印象中好像在欧姆龙还是哪一个开关看过，我之前应该有拆过，可以去看我之前的影片。我现在懒得去翻影片了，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。那要拆滑鼠之前啊，我一样要先拆一下开关，看它里面的结构到底是怎么样。现在这个对焦距离已经是我这一台摄影机最近的对焦距离了，没关系，就这样用吧。之前我用旧的相机拍的时候，我是用近拍图片截图的。那用这个方式应该也看得很清楚了吧？好了，先来拆这一颗滑鼠，看它里面的结构到底怎么样。它这个是从旁边拆的。两边各有卡榫，卡榫弄开之后就可以拿下来了。要揭晓咯，看一下结构。它的结构就是反弓形结构。那之前在中国制的另外一颗欧姆龙的也是这种反弓形结构，但是凯华这边它又有做补强，就不清楚说是不是能尽量避免它金属疲乏的可能性了。那至于滑鼠用久了按键会连点，这个寿命就跟它的接触点有关了。这一次他又宣称说它是用网格状接触点增加接触面积，再加上是用 24K 黄金触点，就尽可能避免使用上磨损氧化。那这一颗啊，它的触发行程也蛮短的，在 0.3M 左右，那正负差大概在 0.2M。如果有兴趣想要玩玩看，可以在我的影片底下点连结，或者是直接在影片的卖场中下单。影片这样好像拍不太清楚它的运动方式。底下这边是网格接触点，那它这个弹片啊，里面的接触点面积也有比中国制欧姆龙大一点，就增加了接触面积，减少连点的情况。那之后我还可能会再拿一颗号称寿命有8000万次的，一样是 GM 系列，可是它是 GM 8.0。把这两颗欧姆龙都给它替换下来。玩改装滑鼠开关的好处就是，你想要什么手感就换什么开关，而不用花大钱去买那个好几千块的滑鼠。如果你不需要用到聚集功能的话，或是更好的握感的话，其实几百块
1000多块的滑鼠换开关就很好用了。当然，贵的滑鼠还是有它的额外附加功能跟好用的地方，例如说人体工学设计啊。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当然是买那种滑鼠最好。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又想要一些寿命比较长啊，或是不同的按键手感啊，那可以自己玩玩看，改装这个开关。然后这个旧开关就要跟他说拜拜啦，丢掉，换上凯华的开关咯。那这个第三角我就不焊了。这个第三角其实是我很久之前用了温度太高的电烙铁啊，把这个焊点弄挂了。它还好，这两个第三角啊都是空角，它没有影响。所以说为什么这种三角开关啊可以改成2角静音开关，就是因为多了一角是空角，那你只要用到这2个角，也可以用方形的那种静音开关。我需要补一下线了，因为之前用太高的电烙铁啊，连这个角也稍微快挂了，那刚刚一点下去它就断线了。没关系，我把它补一补吧。先在旁边的电路啊，把那个漆刮开，然后再补焊锡上去。等焊锡吃上去之后再来补线。用这种很细的线下去补就好了。然后再把多余的线剪断。那这样开关就更换好咯，补线也不会太麻烦了。看上这个颜色还蛮炫的，红色的。那这一颗滑鼠微动开关，它的按压力道，就是所谓的压力克数，大概在65左右，也就是说它蛮轻巧的。然后正负差15，跟 Lippy 比较轻的那一颗按压的力道差不多，可以参考看看。就是说它比较轻快一点啊，然后键程又短。对啊，我现在按起来力道真的跟那一颗差不多。
那1分钱1分货啦。有需要的话，请在我的影片下方点连结，或者是直接在我卖场订购。那如果还有什么资料我没有补充到的，在我的卖场或者是影片底下连结点进去，都可以看到关于这一颗微动开关更详细的资料。它的回弹力道蛮快的，你看在连点的时候这个速度感，手感算相当不错的啦，可以参考看看。今天先拍到这边咯，下次见，拜拜。